我们的羊排再撒上这个小花葱和香菜，味道肯定没得了夏。夏天夏天悄悄过去，留下小秘密，嗯、凉飕飕，凉飕飕，秋天就来了。不，今天吃什么呀？你不吃牛肉干的吗？牛肉干不能当饭吃呀，这是我的零食，姐夫。啊、今天吃羊排，可以，可以、嗯。秋天的羊排，肥瘦相间的五花三层啊，你看。姐夫，这两天凉飕飕的。 嗯，秋天了不是吗？这、嗯、凉飕飕，那喝点羊排汤，那不挺好吗？嗯，今天喝汤，肯定适合我的胃。嗯，羊排分割好了，先煮上，翻锅，倒水，放羊排，放一把煮肉大粒盐。 哎，哎，正好多了。盖上锅盖，羊排先煮个一个小时，然后放菜一块煮。羊排已经煮了一个小时了，可以放菜了。火了火了，盖上锅盖，再煮个三十分钟左右。草原大乱炖，炖羊排熟了。那、呃嗯呃、成吧、嗯。香味都出来了几，姐嗯。 这汤，奶白奶白的。好了，快进屋吧。草原羊排熟了，我们的羊排再撒上这个小花葱和香菜，味道肯定未知了。嗯，可以吃了。 嗯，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胃道那不挺好。这味道真没治了。嗯、骨头都香。嗯。蘸点韭菜花。 蘸上我们草原韭菜花，味道又翻倍呀！姐夫，我给你盛点汤啊。嗯。 这汤真鲜呐！嗯，这羊肉味的玉米真好吃。嗯，给你个大拇指姐，这做的真棒。